下面我把形意拳基本情况向大家介绍一下。形意拳是我国的四大拳种之一，它和少林拳、太极拳、八卦掌并称为四大名拳之一。据考证，形意拳发源于山西，在明末清初人，山西。 永济县积极可技能凤所创，形意拳的主要内容是五星十二型，五星就是劈拳、蹬拳、专拳、横拳、炮拳，还有十二型拳。十二型是采取这个十二种动物的一特别的一些动作啊，比如说。 龙、虎、猴、马、驼、鸡、鹞、鹰、胎、蛇、鹰、凶等十二种动物的各取其一个动作的主要特点进行演练。下面把这个主要用法，把它动作的特点啊，给大家介绍一下。讲皮拳以前，先讲讲三体式啊。这因为形意拳的这个主要动作呢。 是万发出于三体式，这个三体式它的基本动作、基本的这个方法是吧？这个每个动作的起始啊，都应以三体式为开始啊。我先介绍三体式啊。三体式呢讲究这个一顶，头要顶啊，牙齿要顶，手要向前顶啊，全身顶起来啊。二扣，扣的话就是牙齿要扣啊，脚趾抓地啊要扣啊。 三挺，挺呢就膝盖要挺啊，挺的不是要挺直啊，就是要有这个挺劲儿啊，腰要挺，一个挺劲儿，头要挺，筋要顶，要挺一个挺劲啊，手也要向前挺。一顶二扣三挺，四缺，缺的话就是要背要缺啊，臀部这个腿要缺，这个身体也有一点微微也要缺啊。再个，约，当要约，要去当约。 头部圆是吧？这个胸部这些弧形地方，这个肘部地方都要圆，不要这么伸直，不要挺直啊，就是要圆，有扣裆。抱，抱的就是有个抱的意思啊，就是比如胸口好像还这么带汗的意思，一个抱的意思。吹，肘要吹啊，这个肘节要吹啊，肩要松啊，吹。 还有个敏，敏捷要快，这动作要快，歘，哼，就是动作要快，就敏啊，就敏捷的敏啊，是三体式的基本要领，就顶扣圆敏，抱锤屈挺，这基本姿势。下面说这个五行圈的啊，这个也在这个基础上讲讲五行圈。五行圈的劈拳啊，劈拳呢，它是这样的啊，像我们三星的劈拳。 是这么个姿势啊，这样从这边练一下啊，收回来啊，一鞠，劈拳。劈拳呢，讲究这个，它的形状是从上向下这个劈的动作，形似四腹啊。我这个金木水火土对应的话，它是劈拳四腹，是金，就跟斧子一样。 它向下劈握之意，它起来以后呢，往下劈啊，就会斧子往下砍柴啊，劈握一样啊，所以劈拳这个劈拳四斧出金啊，有劈握之意，所以一举手啊，啪，不加一劈啊，一个剁的意思啊，像左右一样，这叫劈拳。这个再一个叫崩拳，崩拳对应五行是属木，金木水火土的木。 皮靴顺摸射箭，箭的就是那个射箭那个箭啊。它有这个射握之意，就是射那个啊射靶子射握之意。取其这个直来直去啊，这个这么个意思啊。比如崩拳，从三体式开始，它就啪啊啪啊啊，就是向前啊直来直去打啊，啪啪啪，这叫崩拳啊。
专缺四界，孙墨有色物之意。再一个专缺，专缺是水啊，所以这对应五行是水，就是流水的水啊。它这个，其实我这个喷缺一样，向上涌动啊，就向上钻啊，这么意思。所以专缺是水啊，七星是向缺涌啊，就从下向上钻起来啊。比如说练起来是这样的啊。 一钻啊，这么个，唰啊，这个钻起来，唰，这样钻啊，朝前练一下。对方打过来了，这时候一按，唰，就上去了啊，退步，啊，这向上的，就像那个散打的勾拳一样，啊，这么个动作。这是钻拳，所以钻拳是水，它有这个去去流。 去流动之意啊，就是它这个比较灵活。第四个是横拳，炮拳，第四个是炮拳啊，炮拳是火，就像七星如炮，就像爆炸一样。比如说马炮，大炮，咚一爆炸，咵就开了，啊，是这样练的。它一般是先收，然后唰展开啊，收开，唰。 所以炮拳，它就先收，就缩，然后展啊，把这个动作展开，就是一故意啦啊，上面架，下面打啊，这是炮拳的用法啊，其实像火药一样爆炸起来，这是连弧带打的动作。再一个是横拳，横拳是土，金木水火土里面的土字啊，万物土中生啊，这个。 横拳呢是由左向右啊，或者由右向左这个向横着走啊。比如从三七式开始练啊，比如打右横拳，先从这个右侧向左叉啊，向左叉伸，然后再向右叉，我去送，叉，它是从一叉向左同叉这样用的，它这提横不见横，不能这个这样拨啊。 不能打成这样的啊，横拳不是下位横拨啊，它是一个钻的动作。在对应这个金木水火土啊，它是土啊，所以这个横拳是弹啊，什么弹呢？就和子弹一样啊，拧就是螺旋的出去啊，从墙上里面的子弹是螺旋出去打出去啊，有这么个意思。所以金木水火土对应这个五行是劈崩钻炮横，这是。 五种缺乏，下面说一下这个十二型。十二型是形学的主要动作之一，它包括12个动物的形象和主要特点。它是龙、虎、猴、马、驼、鸡、鸟、雁、胎、蛇、鹰、凶这12个动物啊。下面有作业笔画一下，大家看看。 第一个还是从三七式开始啊，龙形，龙形呢，龙有收骨脂肪，有中有收骨脂肪，就是个动作呢，它就它可以收骨，骨可以伸缩，有伸缩之能啊。这龙呢不是可以那个很长以后又很短啊，有伸缩之能啊，收骨脂肪，有升降之功啊，可以高可以低。用在拳里面的话，龙形啊，它可以高啊，可以跳起来啊，可以蹬下去。 只是可以高低，啊，可以伸缩啊，唰一转啊，走，唰，冲，这动作就是像个龙这身一样，唰一翻，给这种感觉的话，也像龙盘树一样，龙盘柱一样，啊，个龙也可以中跳啊，升降起伏，这是龙星，取这个龙星的意思就是，它有这个练对这个练腰腿啊特别有好处啊，你像这个。 坐下来盘下去，哗一转啊，这个整个的把这胯、膝关节、腰关节、肩关节都用上了，啊，而且它也用唰一转啊，对方打过来一单手，啪一脚，连脚带踢，啊，这都是用法，它不是光是单单的锻炼身体，它都有积极含义在里面。虎星，虎星是取那个就是老虎，老虎的动作威猛。 它都有扑射姿势啊。
要琥珀阵啊，老活动的也一种琥珀，啊，它就是弧形曲它破子一，取得一个动作。第三个猴形，猴呢猴的最灵敏，猴的或仍一样啊，但是身形比较灵敏，它中跳呀，转针呀，这个变化呀非常机灵啊，连取它这个灵敏之处啊，像猴形这样的，比机动练法啊，像这个转身，啊，跳舞啊，转，走的猴形动作啊，猴形动作给人家非常机敏，转着变化非常快啊，要最顺的办，顺的地方就是它的猴形动作是比较适用，啊，后抓嘛，叉叉叉，个刀啊，对方过来到对方的鼻眼，到脸上歘，它的穿啊，叼手啊，穿，走的猴形动作，取猴形这个特点，所以猴形主要是练它的叉掌啊，就是探掌，到对方的脸。 下面加上马形，马就是咱们骑的那马啊，马性勇敢啊，有集体之功啊，取它这个马的前蹄向上抱着这个意思啊，然后这个在这个圈里面也取它这么个动作啊，向上的，这是取这个马这个集体之能啊，用这个地方啊，有哪个缺呢？ 是这个意思，这是马。驼据说是一种水中的动物啊，有的是那个卖油郎，叫那小虫虫啊，有的是大鱼，咱都没见过啊。它在水里头据说是左右这样来回窜，相当快啊，来回这个变方向的来回走啊，所以用在这个圈里面呢，其实取它的这个来回这个左右乘隙而入啊，你看。 圈里面这样唰，这个拥手一样，对吧？唰唰，这么个动作啊，就拥转啊。所以过中有打，打中有过啊。比如出去对方打过来了，一转身啊，化开对方啊，紧在底下啪就出去了啊。这是驼形的用法，也取其这个乘隙而入啊，这个侧身而进啊，这是驼形。 畸形，畸形是普通的公鸡啊，鸡有这个10米之种啊，鸡10米的话最肿了，一个小米一点点大，它过去蹦一切就吃掉了啊。它所以它取的鸡10米啊，10米之种，啪啊，这一拳就打下去，好像那个鸡的嘴一样啊，10米之种，斗灵之威，啊，斗灵展开翅膀以后呢，那个哗一展开翅膀。 两个金鸡相斗的时候呢，看个非常威猛啊。再一个呢，是称臂之种啊，斗灵之威，哎，上架之能，啪跳上去啊，跳灵之凶啊。这只取这个鸡的是取它自己的动作。鸡下来是龙虎马驼鸡耀耀形。据说呢，在那个空中的话，它看见鸟以后，小鸟以后呢，嚓就窜下来了。 在灵中呢，它可以左右穿梭啊，它可以数次把它翅的又缩回来，然后呢，歘穿过去，就带那小鸟去啊。所以取这个鹞子翻身，鹞子十次，鹞子钻天，还可以从下面一插一下就翻上去啊。取这个鹞子这个鹞形的这种自己的特点啊，所以练习中，鹞形这样练啊，穿打翻腰，鹞子入林。 鹞子钻天，唰，鹞子入林，唰，啊，这是鹞形的动作。下面是夜行，夜行是那个小燕儿啊，在空中飞那个小燕儿。这个燕子呢，有操水之精，有钻天之能啊，所以燕子有10次之威啊。燕子缩升啊，燕子钻天跳起来，燕子操水就下去啊。 应该下到底啊，插起来，叶子展翅，啪啊，这么个动作，这夜行呢就取这么几个动作啊。
钻天啊，是这个挑的动作啊，挑当动作也是啊，擦，连挑带打，瀑布下去啊，钻裆，下去以后挑对方的裆也是，啊，挑去以后呢，抓对方的手一挑啊，就是下后翻过去，展翅下后打，这是夜行的这个用之用。夜行白老师，这是既要夜台行啊。台形呢，这个动这个动物也是现在看不到了，主要是取其的护卫职能啊，它就是尾巴的功能是吧？它列在群里面是这样运用的啊。第三期是开始的，台形啊，护卫啊，还有的调过来啊，或者转身，啊，就转着啊，用尾巴捏腰啊。两个拳撞击对方的腰部啊，或者生长部位啊，这是台形，就取这个台这个种动物的这一个动作，叫鸡腰燕台，还有蛇形啊，蛇形是那个长虫啊，蛇有不巢之能啊，那个蛇形它穿来穿去的，在巢里面呢有不巢之能啊，它是乘隙而入啊，左右啊来回窜，所以练起。跌到圈里面呢，就取他这个不操之不操的动作啊，这个唰，哼，就这个动作啊，拨这动作，啊，这是蛇形啊，是左右不操的不操之能。蛇形下来是一头蛇，像鹰胸啊，鹰是老鹰啊，鹰的这个眼睛最敏锐是吧？它温度多高的话，看到地上一个小鸡啊、小鸟啊，它就擦就飞下来，这样把它吃掉、抓住啊。比如鹰抓兔啊，它的空中温度多高，它唰窜下来以后就把兔抓住了。所以取这个鹰形的这个抓握之能，鹰的鹰爪很是像钩子一样，鹰爪照入钩嘛，它非常锋利啊。所以这个利用鹰形的话，就用抓大之能啊，唰抓着啊，抓啊，啊，是用这个抓大之能啊，钻起来从手上啊下个，好像鹰抓兔一样，这是鹰形。最后一个是熊形，熊是那个狗熊啊，或者什么熊啊，这熊呢，这个。身形比较鱼通啊，但这个很有力量，膀宽腰圆啊，它这个和那个动物争斗时候呢，它用它的膀子啊，用它的巴掌呢啊去打对方。我猜是胸膀，因为胸膀很有力啊，所以在缺重啊，就主要是练膀啊，这样的一穿啊。用膀子靠对方啊，鼻子走啊，唰，嘿，用伞啊，膀子去打对方，左右全凭盖世力啊，嘿，啊，说十二星呢，这就是十二种动物的一些动作主要技能啊，我们采取上每一个动物的一种或者几种这个动作作为这个技巧应用啊，变成新学的主要动作。所以心学的主要动作有五星、十二星啊，由此而延伸啊，变化出这个进退连环拳、四把拳、三次锤啊等等这个传统套路。谢谢。下面我讲解一下新学的鸡星四把拳。鸡星四把是新学的一个专有的套路。新学为什么要鸡星四把拳呢？因为新学呢，它讲究这个鸡腿龙身、胸包虎豹头啊，特别讲究的鸡腿，在练习过程中要处处步行呢，处处带有鸡腿啊。什么叫鸡腿呢？就是
单腿落地啊，比单腿落地，另一腿踢起来啊，像这个动作啊，一腿落地，另一腿踢起来叫鸡腿啊。比如说左腿支撑腿，右腿呢踢起来，脚心呢右脚心呢与地面平行啊。它向前走的时候呢，哎，落地时候呢支撑地，另一腿呢就踢到这个。 脚就踢到他的踝关节旁边啊，这叫鸡腿。这形意学的基本步伐呢，就是叫鸡腿啊。所以这个一个进行式吧呢，就是专门练这个，哎，鸡的走啊走路啊，鸡的行走，同时配合一些动作。所以进行式吧呢，是形意学里面一个比较特有的动作啊。下面我也练一遍啊。 即兴四把，一共分两小节。下面我把第一小节再练一遍。 第一小节呢，包括这么几个动作啊，起势，我两手向前伸，眼睛向看的右手啊，两腿呢右腿向前伸出去，这个两腿微动啊，重心放在左腿上面啊，然后呢，左腿向前并步，与右脚在同一条直线上，然后两手以肘关节为主，内旋向下按掌。 眼睛向左看，叫起势动作啊。再做一遍，起势一、二，这好像一个捋须动作啊。下一个动作退步踢水式，叫踢水式啊。为什么叫踢水式呢？就好像踢的水一样，和踢的一桶水啊，叫踢水式。它的用意呢，就是对方打过来了，我一退步啊，闪开它。 啊，把对方手拉住，然后右左手击打对方啊，叫踢水式啊，哈，打对方当，叫踢水式。重心呢，放两腿之间啊，注意切脚呢要向前，微微内扣，后脚呢45度，不要成八字脚啊，不要向外撇，要向前倾的向前勾啊，成45度。右手手心放在这个小肚子，在肚脐这里啊。 左手呢，学，把血的放在这个膝关节上面，注意头要正，背要圆，臀部要脸啊，不要去冲，特别注意不要去屁股啊，腰啊，这叫踢水式。下动作叫经济独立啊，踏，这叫经济独立。这个经济独立呢，是这个意思。对方，却打过来了，我。 我上面抄他的手啊，一叼手，啊，一个做出去，让他不是掐速啊，叫经力掐速，啊，这么个动作。
也可以是橘背，就它的手背，咔，这是两种都可以互用。这轻轻得力，一般的练习时候呢是这样的，右腿要弯曲，半蹲下去，成个鸡腿，腿的你看，鸡腿老是弯的，鸡腿，它有的膀子是圆的，胸膀，两肘下垂，胸膀，隆声。 身体是圆的，就隆的身体要曲曲弯弯的，就三字形的，腿是弯的，腰是弯的，背是弯的，隆声，虎抱头，大手呢在手底下，就好像老虎吃豆一样，虎抱头这么个姿势，叫鸡腿隆声，胸抱虎抱头，就心血的这个动作的基本形象。下面走路，鸡的姿。 轻击前向前走，叫轻击斗志，好像两个鸡在一块儿，鸡打架了，哼，找对方的这个空档，这是找对方的空穴，趁虚而入，叫轻击斗志，这叫心学的这个进行四把这个启示，这前面几个动作。 下面讲解这个进行四把的第二小节，四把主要四个动作，就像上一个动作，第一个经济四米，经济抖铃，经济上架。 经济爆笑，这四个动作是新学的这个执行四把的四个主要动作，就是为什么叫执行四把呢？就是说，执行有四个动作：经济四米，经济抖铃，经济上架，经济爆笑，它是为什么这样叫呢？它一个形象很形象的讲，经济四米就好像经济在吃米的，经济点。 好像今天偷，今天侧面这么个动作，根部崩圈，这崩圈跌打对方的小腹，啪，半蹲下去，然后今天抖铃，啪，好像今天把绑展开了，就今天抖铃。这个因为呢，对方如果打来了，是吧？ 打到头来了，我上面一架，下面这个啪，又长了，掉到对方的肋骨或者胸口，就啪嚓，就经济抖铃，经济上架，好像经济飞到那个架上，飞到树上去了，就经济上架，抬腿，跳起来，抬腿要高，露腿要低，尽量要动，我的腿有点毛病。 蹲不低，现在再低一点，蹲下去，这个脚尖是勾的，然后经济爆笑，啪，爆笑是左手向拉，右手向挑，挑对方的裆或者挑对方的哈巴克，这啪，经济蹬，经济爆笑，所以新学的经济四把的四个动作，正面练一下。 从这个开始，经济四米，经济抖铃，经济上架，经济爆笑。下面讲第二小节的要点，进行四把第二小节，经济四米这么个动作，打出去以后。 注意，尽量往下蹬，半蹲下去。后脚呢，像前脚并，要踏实。右手呢，打出去，要斜向下。左手呢，放在这左右小背旁边啊，
或者用手背，这么个动作啊。注意不要这个，不要弯腰就屁股，别成这样。一定要支起腰来啊，蹲下去，要腿撑，你可以高点儿，能蹲下来蹲下去啊。但不要不能不能举屁股弯腰啊，这是最主要的。一个是经济是一样的啊，所以头和胎啊，看前面，经济抖灵时候呢，这两个手呢要向外撑啊，两个手呢啊，一个这个攒劲儿啊。 就伸展缩，展，歘啊，把这个劲儿做出来啊！特别是右手一个拉的劲儿，左手一个打的这个爆发力啊，用这个两手的伸展而至，啪啊，把对方那个架倒出去啊。所以这个马步呢是半马步啊，这个脚尖呢都是向前的是吧？不要这么这个这样的，这样的没劲儿啊。 要就去勾回来啊，可以动的动平，也可以稍微高一点啊，但不要太高了啊。这是马步啊，眼睛看着这个左手，左掌呢不要太低，一般太打平打平了。再一个方法呢，再一个用法呢，这个还可以，如果对方打了从后面打来了，我可以用这个右掌啪，周底啊，一个是向前打，一个是右面打的从后面啪啊，这是个经济斗力的方法是吧？ 用中掌对方啊，对方打过来打了以后呢，又进过来了啊，我上面用脚膝关节顶对方啊，侧步打过来劈下去，叫对方的手呢隔开，蹲下去，向上挑接啊，这种东西就要蹲的低点啊，越低越好啊，蹲下去，蹲下去的时候但是也不要注意，特别注意这个，虽然是鸡腿龙身。 要去拜月、同月，但不能是不能弯腰低头啊，这是最主要的，挑出去啊，这力量呢在这个小背或者这个手腕上挑出去。如果是挑对方裆，就把对方护起来。我打对方的哈巴克，用这力量啪啊打出去啊，左手向下拉，右手向下打挑，这是他的积极要领啊。 是第三节最后啊，分解动作做一样啊。下面两个劈缺，右劈缺，右手转缺啊，转缺，然后上步劈掌，转缺之后呢，右脚先摆步啊，右脚稍微撇啊摆步，同时呢，右手从胸前、口前向上转出啊。 转之后呢，全面要平，要向上拧转。转出去以后呢，拳高度与别人高一样高，别超过头啊。就转拳啊，上步劈拳，左手放在右手这个手腕旁，然后两手翻掌向前劈下去。这个动作有个积极意含义啊。当转拳打出去以后，对方叼着手了，抓住对方手了。 然后顺势向后一踩，跟着后手上去劈掌，将对方向对方的肩或者胸或者头盖下去。前面脚尖向前，手指高不过眼啊，低不过肩啊。这是左劈掌，然后右左右劈拳啊。
右脚向外摆，左脚向外摆步，同时左手经胸前向口切，钻出啊，两手拧转，就拧过钻翻啊，拧出去，楔形向上，缺钩或眼压高啊，然后后脚跟上来啊，右手搭到左背上，同时翻转向前劈下去，别左撇缺，这个动作的话。 要求钻或垫脚，同时上步跟劈掌，同时啊，一、二啊，下个动作，经济点头啊，以经济点头，哒，这么个动作啊，右手从下向上翻转，同时收右腿收回。 其余这个左腿内侧，眼睛开始做手，右手，下面动作，右脚正脚落地，左脚抬起来啊，踏，同时右手下翻，左手下踏啊，连起来，一、二，叫经济点头，下步经济四米啊，可以并步啊，也可以不并步，经济。 抖铃，转身或前面一样，进上架，经济爆笑，所以收势，右手劈缺，右手钻缺啊，右手钻缺，左手劈掌，劈水四，左手从上向回中翻回来，同时呢，左脚收回来，变成虚步，右手向前，稍微向前撩。 两手交叉，然后变成十字，向前马步撑，啊，半马往下撑，叫踢水式啊，这叫踢水式，然后收势，一、二、三，这个收势呢就没什么积极含义了啊，一、二，踢水式，这是个撩啊。 撩，接档，接档，当，收势啊！进行四八，介绍完毕。